你赔我罪罪！有心划过，怎么舍得让你瞬间？西西，不然我今晚送你回去吧。不用了，难道他们能24小时跟着不成？快回去吧。可是我……好了，你看你的眼袋都到哪儿了？快去休息吧啊！那我先走了。你到家给我发微信。放心吧，我怎么会有事儿呢？自己小心啊。杀了你！不是全赔光了，翠翠跟别人跑了，我们的婚也结不了了。你赔我罪罪！你怎么醒了呀？做噩梦了？对啊，我梦到你熬夜工作，把身体都熬坏了。吃个宵夜吧。白天有红包，晚上有宵夜。被你这么一直养着，我都不想工作了。那就我养着你。那怎么才能让你一直养着我呢？很简单，你就帮我拎包，帮我看店，然后哄着我，最后再签个卖身契。喂，不是说好了养我吗？怎么变成我给你打工了呀？你签个卖身契的话更合情合理，你就是我的人了。我不要合理，我要合情。先放你一马。